我的刀刃听从你的命令。谢谢你，他们不该受这种苦。绝不示弱，赶尽杀绝。我们要坚持下去，用气指引你。有事要报告吗？我们要想办法过去。索雷斯，请说。 不要放弃希望。你好，再见。当冯若回来，他就会知道我。马克瑞斯完成了他的研究，把起源血肉打造成终极的傀儡。 他也会发现，你在缝合之前没有去除尸身上的记忆。不可能！一旦我们植入马卓萨斯的灵魂，他就会压制剩余的生灵宝意志。啊，他动了一下，齐瑞安的血肉正在尽力夺回傀儡的控制权。 这个嘛，躯体的准备工作本来就有很多复杂的因素要考量，说不定我只要……永不懈怠。啊哈！所以你真的把制程搞砸了？我们的力解决那些叛徒。 才能没有目标，你是传承下去。现在就毁了他们的小小计划。等等，现在就毁了他们的小小计划。同舟共济，团结一心。 希望我们相信我这些残存的弟兄，他们会保护我们的安全，并为死去的同胞伸张正义。
样生物怎么可能？上山丘，你有什么秘密？我感觉到力量在周遭回荡。凡人你好，真是可恶的暴信。马卓萨斯认同你，我会向维拉斯回报，然后跟你在统御者之座会合。我希望能亲眼见证你的传说。解决许多难题，追寻真随时准备出战，力量从心而生。士兵，有话快说。荣誉可没办法不透露。
所有商品都能出价。期待下次光临。我们提供各种商品和服务，多谢你的惠顾。
得太远了。
这些商品里面有您喜欢的吗？商品都能出价，期待下次光芒。
这些商品里面有你喜欢的吗？你还真是会讨价还价，厉害！我给你最棒的东西，多谢你的回应。
就痛快了。不要轻易惹我。
我需要救治，休想来世。没事，黑黑丽丽，你来来我的姐姐真好。我们开始吧，把水晶布置好。去去死吧，大女魔王，我是不被谁杀的。你以为不说就没事了吗？
妖怪来说，我们有很多方法可以对付这些妖怪。在军营里要拼命往往后，我们的秘密总算还满足，没有人可以比外人的使命更好。我们的艰难的日子要我亲自完成一次，再把我抓上，把军火收了个完兵兵，别让他失望。一场秘密仪式，那是个把他引出来的完美的诱饵。复仇，等着我！伊阿卡雷特克尼。伊米无法召唤在北边的内世纪地名的你，动作快！有情报的主演呢？
Thank you.